一般这种时候，女人的话里陷阱是很多的，一定要特别注意。比如她问你：“你爱不爱我？”哎，哼，回答那么快，敷衍我，嫌我烦啊！ 现在公布正确答案，你来问我，你爱不爱我？亲爱的，你怎么会问出这种傻问题？你永远都是我手心里的一块芒。 神经啊！问事待人已成，金城所至，今生未开，以后不要在我面前提你那些哄骗女人的小把戏。我去，田静止。 你怎么来了？哼，演技比我还烂。我看你刚才不是请教的很虚心吗？就是。